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次同 Benji 又去咗一个好好玩嘅儿童游戏室，有啲咩玩？我哋立即去片啊！仲有啊，系免费入场添噶！大家估唔估到呢个游戏室佢嘅主题系啲咩呢？最吸引人呢，就一定系呢一只咁大嘅潜水艇啦！政府儿童的游戏室都是免费入场，而今次我们介绍这个游戏室是位于西贡区调景岭的体育馆，而今次的主题是海洋世界。最吸引我们的就是这架潜水艇 Submarine。 潜水艇里面有很多不同的感官教材，除了有得摸，还可以透过镜子照到自己的样子。就等 Benji 化身成为潜水员，出去探索下呢个海洋世界啦！出到去，我哋都见到墙上面有好多唔同嘅感官板，俾小朋友去探索。我发现咗啲嘢啊，系海豚啊！哇，你睇下，触摸墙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物料啊，咁样可以刺激小朋友嘅感官。而另外一边咧就有唔同嘅攀爬设施，哇，好多颜色啊！我哋一齐睇下有咩颜色啊？绿色。留意到地下有不同的海洋生物啊，不如我们一起来看看。你看见什么？ What do you see？ 我看见海龟。 I see sea turtle。 你看见什么？ What do you see？ 我看见海星。 I see starfish。你看见什么？ What do you see？ 我看见热带鱼。 I see tropical fish。 你看见什么？ What do you see？ 我看见鲸鱼。 I see whale。今次的介绍就到这里啦，记住订阅我们啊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